能够赢下来，那么就看秦九和 UUG 在刚刚英凯说的星期8，就是下个礼拜1的那一天了。那场 BO5，对，我们还是把目光聚焦在这场 BO5的第一局的 BP， 蓝色方是成都一商会，红色方是桐乡秦九。蓝色方一般阿古朵这个 BP 其实不太常见，朵班纳是搬掉。看 AG 的第2班，苍，对，比你班公孙离，那这样的话，第一局像老虎、沈梦溪可能都要放出来，也不搬，选择非常多。孙尚香、公孙离都在外面。你把这种苍搬掉的话 ，AG 他其实应该不大可能在这个蓝色方1楼抢这个阿离。对，选择太多了。对。但如果如果你不拿的话，秦九他就有可能会拿。是的，因为秦九这边是比较喜欢拿公孙离加邵思源的。对。而且公孙离这个赛季在莫伦手中是3战全胜，太乙先拿太乙，因为他可以太乙孙尚香直接卡你阿离，对吧？就不让你压3楼直接出，也不拿老虎，感觉这手老虎是拆，不想让 AG 这边2、3楼点出一手老虎加狂铁。对，因为确实 AG 比较喜欢在 BO5的前置2局拿到裴擒虎，直接打节奏。对，第一局的 BP 两边都不太寻常啊。大司命。那这个邵思远也不好出。苏烈最近拿苏烈打太乙的局越来越多了。双方这个 AG 在前置位搬掉了一个射手仓之后，双方都没有在前点去拿到这个射手位，就搬了。对，然后 AG 也没有在前3手亮出自己一诺的发育路英雄，但紧接着你只有孙尚香得拿，你不拿的话，你这太乙真人孙尚香就被拆掉了。主要还是秦九在1、2楼的选位是顶着沈梦溪出了太乙，然后3楼补了一手真香，其实中期的话有点难受的。还搬了一手公孙离。然后秦九这边的话是把阿离一搬，看 AG 了 ，AG 得搬一下嬴政，类似于这种中单了，先搬西施，就是和真香也是一个搭子。对，就拉过来孙尚香跟爆发太乙真人补控。嬴政这把我觉得得稍微处理一下，手比较长，又能下前排的一个血量。秦九肯定是需要一个强中嘛。对，原射搬掉。那秦九的话，他得最好来一个前排，在后续的2个选位上，嬴政搬掉。后面还有一手嫦娥和火舞，可能只能考虑一个了。对，搬不干净了。是的，后羿拆了一手开团，看AG最后一搬，到底是嫦娥还是火舞？对，搬哪个？搬了嫦娥，就火舞放给你，就有大司命，其实能扛住火舞的第一套爆发。对，而且嫦娥如果一技能定到大司命，有点头疼。是的，然后双向2-1可能就直接打出大半关血。对，看秦九。这火舞给你的，你要不要？越是恐惧，先拿狂铁，这狂铁应该也是抢的啊，都想在第一局把自己的阵容给做强。哎，我们今天已经看了3场比赛，大司命加上奥特曼了，就是杨戬，对，是吧？会不会再次登场？主要之前看 AG 他们平时在5排，包括说巅峰赛的时候，感觉还是中艺这边杨戬用的比较多。现在毕竟可以摇摆嘛，走边也可以，走野也可以。来看戈亚。最后一手，好，夏洛特，还是稍微藏一下。那相当于是用中下的强度弥补渲染这边可能前期比较弱的一个地方。是的，那么现在秦九的话，在中路的位置得看了，这手火舞是不是要拿？火舞加狂铁加太乙真人加上老虎，确实够强，就算是一个除了双枪都是一个突脸的。对，而且对于老虎来说的话，狂铁加老虎应该是特别好的搭子了。对，但这把如果选火舞的话，其实来到劣势的话，这个线是比较难清的，就容错率有点低。但他可以换啊。对，看怎么选择。凌驾于命运之上。海诺从不是神秘，就能够扛得住沈梦溪，然后你前排又多，有大司命和苏烈，我可以不断的丢毛。确实没有了嬴政之后，中路的海诺去单独拿出来，虽然有点浪费啊，因为对面毕竟阿古朵没有出嘛，空空2也没出，空空2也没出，但是确实是海诺用来去对抗沈梦溪的中轴中线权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毕竟在第2轮班位 AG 这边是搬掉了3个强力的中单，是如果这把选火舞的话，就是容错率太低。这把的话双方都是有可能换线的。是的。AG 的话，他有可能让夏洛特直接挂下，然后让戈亚上去限制一下狂铁，然后去抢上半图的资源。秦九的话，这边可能会让真香一起走第一波中，然后来看一下 AG 前期的分线。是的，这样来确保自己在对位上能够舒服一些。一诺还是非常凶哦，带的狂暴，最近的戈亚好像带的都是闪现。对，狂暴戈亚好久没见到了。90%应该的选手都会去带一个闪现戈亚。
带狂暴的话，就是前期对线这种可能会打得更凶一些。可能是因为这局比赛秦九确实在开团属性上主要依赖的就是9恒的太乙真人，也得小心狂队的这手2闪。这个得小心一点。但 AG 它前面的强度还是足够高的，双 C 的强度会比秦九这边前面稍微强一点。但秦九这边上野的强度是比 AG 这边要高的，能不能利用起来？一诺的戈亚在上个赛季其实拿的不多。一共就拿了3次，但是胜率的话66%。好像打 UUG 的第1局也用到的是戈亚，但那把戈亚没有赢。对，那把也是拖到了很后期。对，因为前面是一个劣势。就我们这个赛季很多人都在聊嘛，就是 AG 在这个赛季的开赛初期状态，因为他们训练的比较晚，对，所以状态不是很好。就看这第1轮临近尾声了，能不能把曾经的那个状态给找回来？对，因为你如果要是第1轮打完状态没有调整好的话，你到了第2阶段，你打 S 组，你遇到的这些队伍，我们上一场比赛看完了 TTG 那前期的节奏，对，那个前期的节奏，而且我们都知道 AG 其实是一个比较偏中期的队伍，是的，对吧？就虽然说这赛季有了一个明显的前期的加强，但是还不是就是前面打得特别猛的队伍。没错。然后包括像这个赛季的狼队，它的组建我感觉就是冲着最近的这1年多的时间 AG 来的。是的。所以来看一看 AG 在和秦九这场 BO 的第1局双方在前期的一个博弈。然后以及我们刚刚聊到的关于这个换线的情况，前期双方到底能不能彼此之间抓住对位？而且秦九第1把这个阵容的强度可是拉得非常满的。是的，就顶着1楼沈梦溪出真香，加一手裴金虎，然后4、5楼补了个狂铁加海诺，对，就足以表示这把秦九前面想去战斗的决心。而 AG 如果要想去跟秦九在上半图做强有力的对抗的话，他最好的方式就是让一诺的戈亚一上来就去找风行，找狂铁，让夏洛特挂下，让夏洛特前期过渡一下。然后他上半头的话就是大司命沈梦溪、苏烈加戈亚，强度不比秦九低的。就狂暴戈亚前面是比一个单夏洛特战斗力强太多了。是的，本场比赛是在成都主场进行，新华荣耀勇往直前，蓝色方是成都 A 长花会，红色方是同乡秦九，进入双方BO5的第1局。我是9号瓶子，我是北岛。5秒到达战场，请做好准备，全军出击。1级2边都没有选择换线哦，对，是一个正常分线。孙尚香也没有走中。那要看1级怎么部署了。安琪先占视野打一套，中医这边被打成了一个半血，好在是吸了一点回来。太乙这边也是追着苏烈炸哦，能不断的蓄一技能，抢第1波中可以回去打山豪。然后双方都是从上半图开始刷。这样的话，1级狂暴戈亚打宋尚香还是随便打的。是的，莫伦都不太敢出来，而且线权是沈梦溪这边的。两边的节奏是一个往上靠，一个是往下靠的。来看一下这局比赛的评论席，3位都是看好的成都一长会，还是太扎实了，前中后期都有自己的一个保障。秦九这边就是最好不能陷入逆风。第2波线直接应该是不去吃了，帮狂铁控一下空间之灵。看一下组内实时积分情况啊，目前 AG 和秦九都是排在了组内的第1和第2，但如果这场比赛 AG 赢了 ，AG 4个大场积分，那么在排在后面的队伍的话，无法对于 AG 的积分造成冲击。打不到4分的情况下 ，AG 锁定这一个 S 组的名额，本组的第1个 S 组的名额。而秦九的话，如果本场比赛赢下来，或者说是本场比赛输掉，秦九也依旧保留着争夺 S 组的机会。是的，就看最后一场 BO5了。第3波中线的对抗。这波中路直接拍，开完了之后2技能顶一下，但是九寒有个闪现，拉扯了开来。这波 AG 是提前把一诺给叫过来了，人多打人少，所以说大帅才开的这么的果断。是，但自己回下的位置可能要稍微被卡一下。宋湘这边应该是丢个2-1，消耗一下，卡了第1个兵，还行。前期4分钟前第1个兵还是最值钱的，对，而且影响了后续一诺的第2个兵的补刀。又打了起来，大帅这边是没闪的，可能要被留，被逼一个被动出来了，回头3段敲完，然后立刻点灯站起来，速度很快。然后大司命叫往生图往回拉扯，但是秦九这边似乎不想放你走，虽然他跟过来给上1枪，但是并没有能够收到残血的大司命。而苏烈这一波用自己的命2技能顶了一下，掩护了一下队友后撤。再找一诺，赶到的一诺被太乙真人又拉炸了一下，不过给了个黑纱爆弹做了一个自我掩护，不过还是吃到了孙尚香这一发普攻，被打到了残血，长生也给了一个拆火。这一波就是一诺和莫冷1人1波，等一下这边逼了海诺一个大招，是就前面那波一诺先清完线，他先支援，但是后续得管一波线，这个时候莫冷就打了一波时间差，对，他是来到线正面给到秦九正面输出的，因为在 L 草的话，莫冷是堵了一下一诺的回下1塔嘛，对，然后紧接着堵完以后，莫冷就直接往中靠了。是的，再找渲染，等你交完技能拍一下击飞，老虎这波也过来了，
渲染看到了老虎之后，第一时间交闪跑了，就能看出来，秦九其实跟 AG 前面风格都挺像，对，谁也不会让着谁。这两个队伍应该是最近的这段时间练的最多的了吧？对，他们近2年应该彼此之间都是练的比较多的。秦九从 K 甲开始，他们就一直会延续前期进攻的一个风格。他们俩是属于老兄弟队了。来回看一下这一波，这波因为大帅是没闪了，被迫只能选择反打，让队友立马点灯。然后中野这边大招拆火，想割想走，但是被九痕这边闪舔控住了，伤害差了一点。孙尚香这一枪没出暴击，出暴击的话应该就有机会收掉他的命了。大帅这边也是为了去救队友，把中野给保住了，自己没办法走了。下路这一波应该是莫冷被一诺给凶了一下，打到了残血。好在前面是把线给清了的，下一波补完状态回来是能够赶到下一波兵线的。准备4分钟暴君了。秦九这边老虎把狂铁带下去，可以直接传到中路。是，老虎传，狂铁走。这波下路线，秦九这边让九寒去吃。线没吃，也没吃，选择打架，不想给你暴君。这条龙 AG 是直接 rua 的，苏烈给大招拍一下，最终龙是被大司命拿掉，而且 AG 是可以全身而退。那么秦九的话，这波就是纯亏线，rua 龙 rua 的非常快。对，这波本来秦九想的是我那波线放了不吃了，想过来跟你正面接的，没想到 AG 这边 rua 龙速度特别快，直接4个人交集火，直接把第一条暴君给 rua 掉了。就是打这几秒钟的时间差，没错，转瞬即逝。经济咬的也非常死，因为秦九这整局比赛的话，在中上半途跟 AG 的对抗是拉的比较满的。对，安琪的经济这边也是领先中艺500块，前面是拿了一个人头的。这个红 buff 是要让给一诺，要提速了，尽早的帮一诺要把这个夏伊塔给推掉。这5分钟的时间，一个狂暴戈亚带红，但是下路这一波大帅被打到了残血，这一个普攻小兵的普攻并没有能够把大帅的被动给他打出来。这波一诺和长生在拿红，但是大帅这边是应该是在战视野的时候被对面的真香一直追着打。对，那这波得回去了，下一波视野是秦九这边的。哦，一诺第一剑直接陨星，然后直接转大吸血啊！这是最近戈亚我比较常见的一套出装了，大续航。对。也有生命值，容错会更高，然后配合狂暴的吸血，导致他续航的能力会非常足。是的。下一塔这波是换半区节奏的。秦九是大半途全部转到了上路，然后紧接着把上路的一塔给推掉。所以 AG 下路的话是单挂了射手，让一诺推掉了一塔。这波直接大闪拍龙坑，然后把龙还抢到了。这波还回顶一下老虎，但老虎直接跳走了。这波主要中左的视野是没有完全站住的，秦九只是想去把这个主宰给偷掉。没想到大帅在草里面蹲了很久，又要打起来，正面是一波3v4。这个红 buff 看最终的归属是谁的？大司命开启大招，终于把这个红 buff 给反掉了。黄铁在人群里面开了个大招，回头扫了个1，而太乙真人这一波是被中艺的神物形态打出了一个复活。第一时间 AG 正面是3个人，一诺在和木冷管中，侧面的渲染是在管对方路的线，正面是少了一个人的，能反到红，我觉得已经是非常不错了，还打掉了太乙的一个复活。如果第一时间渲染在的话，可能这波应该能打赢。安琪全场最高经济4790嘛，4800了，领先了中艺300块，摇的也非常紧。清除障碍。但风行这对抗路的经济就比较低了，主要是前面是少吃了一波线，这波传下来直接拍，但是不好顶回来了，而且太乙真人也跟了过来。虽然就在旁边，但这波如果再打不起来，渲染又会多带一波线，是经济差就是这么慢慢拉开的。这波只能让风行去管下线，不能让他一直吃不到钱。AG 这么打的话，其实看起来在正面做对抗，但实际上在养渲染。对，闪舔填到龙兵，对，没有能够炸到英雄单位，回头被黑大帮他吸一下，被反打一波状态。但这波只有2个人，对，想拖延一下时间，让正面的队友把塔给推了。九痕这一波想的是我开到我身后跟了3个兄弟过来打你们2个应该没什么问题，但是没想到没有开到，反被2个人给反消耗了。这波 AG 的射辅2个人打出了5个人的气势啊！但对抗路一塔是被渲染给推掉了，再反进红区。
上路也得管这个防御塔，而且中路还有兵线压力，对，该怎么守？孙尚香也被打退了，沈梦溪逼一下位置，但回头要被孙尚香打一套，但中路这个一塔才是 AG 最终的目的。戈亚给个大招劝退一下孙尚香啊！哇，这波 AG 给秦九做了很多选择题，但是这波渲染是走不了了，太深了。这波先是拿完下路之后，转到对面的红区，把对抗路的线过了，中路的线也过了，红 buff 也反了。导致中路的人只有孙尚香一个，他在秦九面前放了3道选择，对 ，A、B、C， 红、上2塔、中1塔，你要哪个？他把秦九牵到了上路来。有红区这边也有2个人，导致中路只有孙尚香一个人。这波反进红区，苏烈2技能回顶，被狂铁拿到了。是的，红 buff 是反掉了，但这波大帅闪现想走，老虎咬上去，再来个折返跳，还有最后一下普攻，最终是收掉了一诺，然后回头再来一个2技能，又跳掉了大帅，但自己被打出了一个复活，站起来之后看能不能走掉，变成老虎形态的折返跳走。大司命开启了大招在人群里面，但这波太子人再给控制，想要把周易给收掉，成功收掉了，风行跟上了输出，带走了大司命。后续全是残血，对，渲染这波跟上去，大招破空光剑，再来个七星光剑，最后人头被长生的沈梦溪给拿下。秦九这波在下路的一塔几乎是满血的情况之下，跃到了 AG 下路高地，将 AG 带走3人，打得非常凶。是，就是先去近你红区进反红，看到你有这种想守红区的动作，立马就把团开了起来。这就是我们一直聊的秦九凶，他到底凶在哪儿？就是这种近野区，只要你敢守，我就经济现在也不落后，就直接给你打。对，来看一下。这波因为渲染在中路死了嘛，而且沈梦溪在中路和大司命都露血，知道你正面最多就2个人，渲染已经死了，大帅被留交闪，这个时候老虎再一段跳，把苏烈有被动的苏烈直接再打死，给一手复活。中义这波跟过来的过程当中，已经被末冷的孙尚香点到了半血。其实按常规来说，在已经死一个下路的情况下，并且你中路漏了2个人的视野，这个红其实最好不要去看，是给到了秦九一些机会的。中路又是一波线的交汇，但是秦九在做下半图，还是得看10分钟，毕竟经济差没有拉开，对，咬得非常紧。这波大帅是没有闪现的。大司命在前面给视野，炸一下。大帅这个大招是劝退的，但是马上进入 CD 了。秦九先摸龙，这个信息也是给到了秦九。他得抓住这10几秒的时间，风行去拦一下红后草，开大招。大司命给个往生图，龙的血量1万左右。秦九要 run 吗？要兵给了个拍，最后安琪把龙拿到手了。然后正面这波给了一个顶到了风行的狂铁，苏烈这个波控制得不错，然后这边打出个被动，队友赶紧点灯站起来。而这波老虎想跳进龙坑里，不过苏烈又在旁边给了个第3段的1技能，最终让中义拿到了双杀。太想去拼这个龙了，导致整体的站位非常密集。就是你在拼龙的过程当中，把技能用来做拆火，那 AG 的话，他把目标全部放在你的人身上。是的，这波 AOE 是拉满了。对，在那个地形下，戈亚的大招以及渲染的一个进场，是不太能管住的。AG 这波应该是会把这条暗影珠带给拿掉。整体来说的话，其实这波 AG 是赚的。是的，一龙换一龙，还打赢了一波团战。再让苏烈和戈亚去卡位置，渲染应该能 run 掉。渲染也有碎星锤了，他这把是没有选择做暗影战斧的，快速成型。他是荆棘护手，然后苍穹碎星锤，然后再把冰痕之握做出来。是的，就性价比拉满。是，然后中义的话，这局比赛他的出装也是烧甲，不死鸟之眼。然后血手，因为海诺其实和狂铁，包括说孙尚香都带一定的回复量。对，然后为了去应对九寒这手海诺的消耗，一诺也选择的出的陨星，然后立刻大吸血书，确保被你打残之后我有地方能吸。就是在这个版本，头部的队伍都已经开始通过装备来去拆解一些阵容上的东西了。是的，能够弥补这些弊端。转下2，也不太好，压得特别凶，给颗雷。劝退一下，主要现在大帅已经卡着1技能3段了。秦九这边得把控好这个距离。中路这个2塔也得放了。大帅第一件做的是反甲哦，他这个大闪进去，如果打苏烈的话，会反很多的一个伤害。是的，你不打他也不行。是的，刚刚是压高地的时候，中义的血魔被逼了出来。中2塔也推，外塔全部被拔光。老虎这波跳上去想留人，咬一口打状态。还有后续的3条龙兵，秦朝减速一下，
这波苏烈三段反甲被逼了出来。是的，这波反的风行很痛啊，就你不好打他，你打他他反你。好在是反到了狂铁的身上。嗯如果双枪这个时候来个2-1大，感觉自己应该也是个残血。看一下目前的经济曲线，其实就那波龙潭打赢了之后 ，AG 把野区一反，然后把暗影主宰一控，经济差是领先了1000多左右，也能接受。对于青牛来说，现在就是一波团的事情。主要是他们得想一下前面那一波暗影暴君团，不能把所有技能都交给这个龙，这样的话，其实 AG 进场的话是不太能留技能盯他们的。嗯。要准备下一条暗影暴君了。这波线应该还会再带一波，然后再去转到暗影暴君那边去。老虎一个人放，做上半图，还有个10多秒钟啊！渲染这波如果漏的话，其实看秦九这边要不要找机会出去打一波，一直在犹豫。他知道第一时间不能漏，正面容易被开，不清了，不管了。这条龙是放上线来打的，但正面直接开团，上去一波集火，莫冷也被打到了残血，一定的翻滚走来，太极人也没有了复活的大招，风行也被打到了残血。此时赶到的九寒也没什么办法，队友都是大残的状态。老虎这波也跟过来，但最终终于跟过去，还是将九寒给带走。这波大帅蹲的太好了呀！是蹲在了这个1塔前的小草里面，打到了2人。对，这波上路秦九把线做完，他想的是我就往这边探一探嘛。但是没想到 AG 已经在这个位置准备好跟你打架了。在试探的过程中，大帅就直接拍了起来，是，而且是开到了莫冷的送上香，直接被打残，导致秦九这边丧失了一个主要的战斗力，团就接不了了。这个龙的话，秦九不太能看的，只是为了去守这个蓝 buff。蓝七在蹲，知道你想过来反我的蓝，应该想蹲戈亚，拍3个，不着急，看什么时候出手。这两上这波2技能没有中，大司命开启大招，被拆火了，一个2技能直接顶到了老虎了，我这位置很尴尬，戈亚在旁边跟输出，直接打出了一个复活，站起来之后还有人去守尸，隔墙再点一下，安琪最终还是被一诺的红 buff 给烫死了，继续往前追击，看大司命2技能刮上，然后长身收掉了莫冷，然后紧接着再触发斩杀，带走了九痕的太乙真人，一波0换3，这波 AG 是有暴君 buff 的，有2波兵线，是的，只剩下狂铁和海诺2个人，想一波了。或许又来了2波，最快复活时间，老虎20秒钟，感觉有机会。是的，这波上去风行把兵线给清掉，下路的高地塔也拆完，中下的2波兵线再一次进到了秦九的高地处，看风行能不能扛得住，出来被集火，直接被一诺带走，然后紧接着九寒也只能叫他跑，不过没办法，将海诺击杀之后，一波拔掉水晶，让我们恭喜成都 AG 超玩会拿下第1局。其实就2波决策，一